不是，我怎么才发现企鹅这么可爱啊？在企鹅生活的南极，人是和它一样用双脚走路的，所以在路上碰到人，企鹅也不会害怕，反而只是好奇的过来看看。哪怕穿着五颜六色的衣服，还有拍摄装备，企鹅也会更加好奇你这只大企鹅。所以企鹅的纪录片会比较难拍。企鹅看到一群人路过的时候，不会自然的走开，反而会习惯性的跟上去，遇到落单的人还会围上去提醒他归队。企鹅有一条自己用脚走出来的路，路上有人挡着，它一直乖乖跟在后面排队。虽然企鹅不怕人，但人不能去摸企鹅，摸企鹅会留下人类的味道。企鹅群闻到陌生气味会孤立那一只企鹅，就像人不排斥小臭狗，但人如果沾上小臭狗的味道就会被排斥。所以看见小企鹅跑过来问你冲不冲 Q 币的时候，一定要拒绝它，小心它叔叔伯伯出来跳舞。